农忙时节到了，农活就是这样，一茬接一茬，一样赶一样。这几天田里的油菜荚都成熟了，太阳一晒，啪啪响。趁天好，赶紧割，割到的油菜杆子铺满地。等晒干了，好打子。包花生种是个磨人活，一颗一颗的挑饱满的，手指头包疼了，心里也踏实。好种子才能出好苗。油菜刚割完，赶紧腾出地，花生要抢上种下去。窝子不能太深，丢2粒盖上细土，一个窝一个窝往前挪。种下去的是希望，盼的是秋天的收成。腰酸胳膊疼，心里有劲头。庄稼人靠地吃饭，苦是苦点，踏实。土种也得提前浸泡，稻田都翻整好了，待发好芽直接撒播，就觉得老一辈的挺厉害的。到什么时节就知道做什么。